我们在关心前，台南市议长郭姓良跟里长高进健呢被控在电信自办湿地重划案向业者廖监志索贿1300万元。今天台南地方法院呢对郭姓良判刑13年，褫夺公权8年，仍可上诉。而高进健呢被判刑9年，教唆伪证罪判6个月，而廖监志则是免刑。